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的养生视频，我是王医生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的养生小知识，要记得关注我们。肾脏呢，在身体中呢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，只有保障肾脏功能的正常运转，才能帮助排除体内的代谢废物和毒素，维持身体的健康。肾脏健不健康，从睡眠中也可以看出来。一、起夜少。一个健康的成年人呢，起夜次数在0到2次左右，人在受饮食和饮水的影响，夜尿次数会有所增加。除此之外呢，如果仍然有夜尿次数增多的现象，就有可能是因为肾脏的功能遭到破坏，对水分的二次吸收和尿液浓缩功能减弱，夜尿次数呢就会变得频繁。二、没有盗汗。在肾脏虚弱的时候呢，就容易出现夜间睡觉身体不自主大量出汗，醒来后呢出汗就会停止，这就是肾功能变差导致的盗汗，要及时通过合理的方式进行调养治疗。三、不常打呼噜。经常打呼噜呢，不仅是气管中气流不顺畅，还因为血液中呢携带氧气含量相对较差，如果肾脏功能呢出现问题，那么过滤的血液的速度呢就会有所降低，血液中氧气含量呢也会有所减弱，从而呢使人经常出现打呼噜现象。如果这几个睡眠表现你都有，恭喜你，你的肾脏还很健康。健康的身体离不开好的生活习惯，让养生与健康相伴，我们分享养生，分享健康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点击关注或私信我们，下期节目我们再见。